大家好，前段时间我扦插的这两棵幸福树现在已经成活了，长得也是非常的不错。由于现在呢，这个气温开始慢慢的回暖，开始进入到快速生长。那么虽然说现在它长得不是很快，但是它的根系还是非常的活跃了。因为正常来说，开春前一段时间都是以先长根，那么其他花卉也是一样，新芽还没长出来，这个根系就开始快速的生长，所以趁它的这个新芽还没有快速生长，我们一定要把它的根养强壮。那么在这段时间呢，我们养护花卉最好给它多使用一些这种快速生根粉，让它的根强壮起来。因为根壮了，过段时间天气更暖一点，到了20度以上，那么它就开始快速的长新芽。所以说趁这个时候还不是很暖，一定要把它的根系养强壮，用这种快速生根粉大概7天给它浇灌一次。那么这种快速生根粉不单可以诱发它快速长一些新根出来，而且呢，它里面的微量元素比较全面，不容易让它缺乏某种元素导致生长不良。所以说大家一定要把握好这段时间，不要等到它的新芽快速生长了，根长得不旺盛，导致它这个新芽长得不够强壮。那么这段时间我们养护呢，也要经常给它多喷一喷水，因为这种小苗需要的水分会相对的多一点，但是根又不能给它浇水过多，通过喷雾的方式来给它多补充水分，有利于它生长。好了，这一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